姑爷庄的代天湖。哦，那旁边就是吉水溪。吉水溪河道离这里堤防还很远。哇，这河床的那个农田呢很多呢。哦，100多公尺有。吉水溪的堤防啊。越来越窄，越来越窄，你看，哎，那个是桥，正前方那个是要往地头港的桥，这是个大堤防。哦，这边的农田，哦，正前方就是中山高速公路了，南二高第1高速公路。哦。这里是地头港、浪淘港东边的角落，一般人比较少到这里。正前方看到那庙，那一座庙是姑爷新营姑爷庄姑爷区哈，代天湖，欧亚征代天湖，再往旁右边，再往东边要到铁线桥，往新营。